今天来复刻一下古法秋梨膏，我是牛牛。秋梨膏始于唐朝，由秋梨精心熬制而成。老话常说，梨膏是个宝，秋冬不能少。孩子不爱喝水，特别是秋冬换季吭的时候，特别好用。传统做法非常的简单，不加冰糖、川贝、罗汉果等其他的东西，由纯鲜梨熬制，非常纯净健康，特别适合老人孩子喝。20斤左右的梨才可以熬制出1斤的古法秋梨膏，故有蒸梨10碗不如梨膏1勺的说法。熬制5-6个小时后，梨水变成焦糖色就可以了，要趁热装瓶，冷藏储存。熬制好的秋梨膏浓稠红亮，滴水成珠，味道清新清甜，带有一点点自然的果酸味，孩子特别喜欢喝。像这款秋梨膏，配料表中只有鲜梨，没有冰糖、川贝、罗汉果等其他的添加，非常的纯净健康，特别适合老人孩子喝。